离城不离城，通勤便利，机能完整。新北市八里区早安八里2房2厅一卫22.6平，机能便利，通勤顺畅。客厅格局方正，光线明亮。客厅空间方正，采光佳。厨房格局方正，好规划。餐厅采光佳。卧室采光佳，空间好规划。阳台100公尺内全家与美联社随时不计，步行200公尺更有全联，亲友好住。你好，我是巴黎永庆阿忠。